今天，在洛阳老城区的早点摊上，几块钱一碗的胡辣汤成为了当地的特色早点。而这样一碗胡辣汤，如果穿越回1300年前的洛阳，估计只有在达官贵人的餐桌上才能看到。1981年，在洛阳的龙门，一座唐代定远将军的墓葬被发现。墓的主人叫安璞。在墓葬的挖掘过程中，考古人员发现，安璞的左右手分别握着唐朝的铜钱和东罗马的金币。随着对墓志的解读，人们才知道，这位1300多年前的定远将军，竟然是一名粟特人。武周时期，在洛阳经商的西域胡商里，有一支特殊的族群，他们是来自中亚地区的粟特人。粟特人经商有组织、有纪律。他们组建商队，选出萨宝，在萨宝的带领下，将西域的葡萄酒、金银器、羊毛织物、香料药材乃至飞禽野兽等运送至洛阳，再从洛阳带走丝绸、茶叶、陶瓷等返回西域。在今天被我们称为丝绸之路的商业路线上，粟特人几乎成为主宰。萨宝在粟特语中意为商队首领，他们不仅管理日常事务，还管理商队中的宗教祭祀活动，形成了宗教首领与商队首领合而为一的萨宝体制。作为唯一一个进入大唐官职系统的外来职位，萨宝的官职最高可达正五品，旨在专门负责管理在大唐的西域胡人。粟特人之所以在诸多胡商中比较出众，不仅是因为他们具有独特的经商头脑，还和他们能够进入朝堂供职的特殊地位有关。早在唐太宗时期，粟特人就曾给大唐帝国进贡过狮子，这在当时也是一件轰动一时的事情。在武则天做皇帝的时期，大一国也曾派人来给女皇进贡过狮子。公元696年，距离洛阳遥远的西域大漠，一行驼队正在风沙中艰难前行。他们是来自大一国的使者。尽管这趟洛阳之行充满艰辛，但他们的使命却不同寻常。他们是受哈里发阿卜杜勒麦利克的派遣，来寻找贸易机会的。遥远的大一国对大周帝国抱有非常美好的憧憬。华美的丝绸、沁人心脾的茶叶，还有各种陶瓷物品，无不令人迷醉神往。这次派遣的使团带来了一件很特别的礼物。在哈里发看来，只有这样的礼物才能向武周女皇表达双方建立贸易往来的真诚愿望。然而，这么珍贵的礼物却被礼貌地却供了。使臣们百般打听，才得知原委。女皇原本打算收下狮子，
但有大臣进谏说雄狮是猛兽，非肉不食。朝廷严厉禁止屠宰耕牛，老百姓都很少有机会吃肉，豢养这么个吃货恐怕不太合适。陛下连鹰犬都不驯养，干嘛养个外国的狮子呢？于是，哈里发的礼物在洛阳遭到了冷遇。其实，相对于狮子，女皇更希望得到的是西域的优良马匹。唐朝建国之初，由于长期战乱，马匹消耗殆尽，不仅战马不够，就连民用的耕马也严重不足。新生的唐朝政权在西域突厥势力的计谋下，岌岌可危。如同西域人对中国丝绸怀有的强烈憧憬，唐朝人对于西域的优良马匹也充满同样强烈的渴望。于是，双方通过互市和纳贡的方式，唐朝人用丝绸从西域人手中换取了大量的战马，一度为唐朝帝国的军事发展注入了澎湃动力。女皇却贡了，这让大异国的使臣们感到非常苦恼。他们渴望得到的赏赐，可能因为却贡而彻底泡汤了。公元5世纪，遥远的西方就曾有过传闻，拜占庭帝国和波斯帝国竟因丝绸贸易权的问题，进行了长达20多年的战争。这令唐朝皇室敏锐地意识到，这种源于桑蚕的纤弱细丝，竟然蕴藏着如此惊人的力量。这直接导致丝绸作为一种战略物资受到国家管控，私藏丝绸者判重罪。中国出产的丝绸成为丝绸之路上的贸易黄金。丝绸经过纺织技术的处理，在工艺、图案、纹饰等方面独具东方美感。西域诸国对丝绸都极为渴求。然而，要想得到丝绸，只能通过互市和贡赐的方式。大异国的使臣们万难按照女皇的旨意回复自己的国君说，因为狮子太能吃肉，女皇养不起，所以没有换回丝绸和茶叶。然而，令大异国使臣们没有想到的是，虽然狮子被却贡了，但女皇陛下依旧赐给他们许多丝绸和其他各种珍贵物品，以表达希望两国能够保持良好贸易关系的意愿。望着眼前足以在大异国养活好几只狮子的礼物，使臣们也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。看来还是要向南北世上的那些胡商兄弟们多学习一下，该如何与女皇治下的官员们打交道。太府寺平准署要对市场物价、度量衡器、商品质量进行统一检查，并给予商品精、次、粗3个等级的评估和定价，从而使买卖双方的利益均能得到保障。因为受到了太府寺卿大人的训斥，梅福带领手下的差役们在南市上检查商户的经营规范时格外的认真。
今天，米店刚从北市附近的码头上运进一批粮食，负责具体工作的南市署的差役便赶来检查这批粮食的质量。洛阳南北两市的繁华，离不开便捷发达的水运交通体系。唐朝时，水路是支撑地方经济的大动脉。洛阳的这根大动脉尤为粗壮。以洛阳为中心，洛河为起点的隋唐大运河，北抵涿郡，南达余杭，是当时物资流通的重要渠道。除了这根主动脉，洛阳城内还有谷水、产水、伊水等多条天然的河道与洛水相互连通。为了进一步便于船只运输，唐朝政府又开通疏凿了一些人工河渠和大型的渡口、港口，更加强化了城内与城外的交通联系。而建在洛河两岸的南北市，就成了全国各地乃至东西方货物集散、交易的重要市场。洛阳高度繁荣的商业，甚至引发了城内水陆交通的严重拥堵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大足元年（公元701年），女皇武则天下了一道指令，在立德坊附近新建一个供运河船只停靠的港口新潭，这里成为天下商船进入洛阳的第一站。进入洛阳的货物必须在新潭卸载，然后再通过城内的漕渠分发运送到南北市。据史书记载，这座港口非常繁忙，每日进进出出的船只多达上万艘。半天下之财富，悉由此路而进。洛河之上，漕船往来，千里不绝，为洛阳城的商业繁荣奠定了良好的基础。除了连接南市、北市等商贸核心区，洛阳城内的河渠也是200多万洛阳人的生命通道。谢城渠从洛阳城的北部进入城内，终点为立德坊的新潭。一座超大型仓库——韩家仓就位于谢城渠的旁边。